Hello， 大家好，我是老胡，今天给大家讲一部小伙发现成群怪兽蛋，想马上炸掉这里，小怪兽却破土而出的美国科幻片《哥斯拉》。电影开始，一艘日本炮灰船被怪兽的尾巴掀翻，日本幸存者告诉秘密调查此事的法国特工冷叔，这个怪兽就是哥斯拉。与此同时，在海岸线上还出现哥斯拉的巨大脚印，生物学家大锤跟随军方展开调查。大锤认为这可能是太平洋的核爆炸试验，让基液发生基因突变变成大怪兽。几天后，哥斯拉突然从纽约登陆，这个环太平洋最亮的仔根本不懂交通规则，一出场就要霸占所有街道。小伙专心看报纸，挖土机却冉冉升起。当他反应过来，才知道哥斯拉已经把他举高高。挖掘机技术哪家强？环太平洋找哥斯拉。市长在雨中发表讲话，附近的车子突然抖起来。哥斯拉这是在考验纽约公路的牢固程度。电视台记者长发哥扛着摄像机来到跟前。哥斯拉最讨厌媒体记者，老是坏他的名声。他上前就是一脚，长发哥正好躲在脚趾缝里逃过一劫。他的报道成了大新闻，这可把一心想当记者的小美羡慕坏了。大锤建议军方用鱼儿勾引哥斯拉现身，几吨鱼儿在公园里堆成小山，哥斯拉破土而出，一上来就问他的鱼儿在哪儿。大锤躲在井盖后面给哥斯拉拍全身照，哥斯拉凑过来问大锤有没有开美颜，他可不想被拍成丑八怪。大锤用的不是美颜相机，哥斯拉非常生气，喷了他一脸的残渣。哥斯拉开始专心享用晚餐，一口气吃这么多小鱼儿，不知道哥斯拉上一次洗手间要多少卫生纸。将军马上命令开火，炮弹在身边擦肩而过，一栋高楼大厦彻底报废，他走到哪儿哪儿就有爆炸。在开阔地带他没有优势，那就带着人类兜圈子吧。几架战机一直跟着他，没有打中他，反而又摧毁一栋标志性建筑。哥斯拉打了个洞就不见了踪影，飞行员以为他就躲在里面不要命的开火，没想到哥斯拉突然从后面冒出来，一巴掌把战机拍到墙上，这叫声东击西。他随后开始追着咬另一架战机，这小家伙还挺机灵的，总是够不着。哥斯拉再次玩失踪，在毫无防备的情况下突然从地面一跃而起，生吃了战机。在这个雷电交加的夜晚，他仰天长啸，他只想安静的做个美男子，难道就因为块头太大要被消灭吗？大锤在街上正好撞见小美，小美是他大学时的前女友，没想到会在这里撞见。大锤带他到实验室参观，他研究了哥斯拉的样本后发现这个大家伙竟然已经怀孕了。他之所以上岸是想找一块地方产卵，那些小鱼儿可能是他给孩子准备的食物，但是小美却偷走大锤的绝密录像带悄悄离开了。大锤建议军方马上找哥斯拉的巢穴，一旦蛋蛋全部孵化出来可能就没有人类什么事了。但是军方看到小美偷走的录像带后当即开除了大锤。在背后监听这一切的法国特工冷叔开车把大锤送到秘密基地，冷叔这才告诉大锤法国当年在太平洋搞核爆炸试验才会有哥斯拉的出现，他要帮法国弥补过失消灭大怪兽。冷叔和大锤计划去找哥斯拉的巢穴，摄像师长发哥追到这里看到了这一幕，他回到家里叫上小美，打算一直悄悄跟着他们展开报道。此时美国军方又在广场上准备好成吨的小鱼儿，想要再次请哥斯拉出来一决高下。大锤和冷叔来到地下正好看到哥斯拉出门去密室，长发哥和小美也看到这惊人的一幕，拍下整个过程放在动物世界里播出，配上赵老师的嗓音一定是极好的。哥斯拉以他六亲不认的步伐穿梭在高楼大厦之间，他何尝不知道有无数炮火正对着他，但是他今晚要把所有鱼儿带回去给孩子。美军火力全开，哥斯拉再次带着空军展开巷战，这一次他面对的是战斗机群，明显是以多欺少，他也不想硬扛，直接跳入海水里。海军立刻发射鱼雷追着哥斯拉跑，他是环太平洋的游泳冠军，鱼雷的速度哪里赶得上，他带着鱼雷向潜艇冲来，让海军自食其果。哥斯拉想要游到更远的海域，可惜被钢筋水泥挡住去路，变成了活靶子，几个鱼雷把他打晕在海底。刚上岸两天就遭到这样的打击，他太难了。在地下等大锤他们打开灯才发现整个广场全是哥斯拉的弹，炸弹根本不够用，这个90英尺高的大怪兽简直就是个超声游击队，如果都孵化成功，人类将倒退到石器时代，成为哥斯拉的试验品。更为严重的是小哥斯拉已经孵化出来，大锤和冷叔赶紧躲起来，其中一个特工成了牺牲品，地中海特工被小哥斯拉直接摁在地上，长发哥也不敢拍视频，还是逃命要紧。他和小美从通风管道掉下去，与大锤和冷叔成功汇合，一起小哥斯拉对他们穷追不舍。小美以前在这里报道过比赛，他带着大家来到播音室，小美作为主播把这里的情况报道出去。美军决定6分钟后发射导弹，可是一群小哥斯拉正在大厅开会，这该怎么办呢？冷叔打碎吊灯杀出一条血路，大家这才安全逃脱。美军的2枚导弹准时发射，把小哥斯拉都做成了烧烤，但是一切并没有结束。哥斯拉再次从地上钻出来，看到小怪兽都变成烤全羊，他彻底怒了，再坚固的建筑也挡不住他抱持的决心。大锤他们坐上出租车逃走，哥斯拉一路穷追猛打，出租车被挡住去路，只能从大腿上翻过去，再这样追下去他们迟早会被吃掉。出租车来一个急转弯，哥斯拉摔了一跤，还好没人看见，好丢脸啊。出租车一路开到桥洞算是暂时安全了，大锤提议把哥斯拉引到吊桥上面，没想到哥斯拉会从半路钻出来把出租车吞下去，大锤逮住一根电线给了他致命一击，出租车在主角光环的保护下从大嘴里死里逃生，还能正常行驶，让哥斯拉的老脸往哪儿搁呀。他爬上吊桥追的出租车连喘息的机会都没有，结果却被锁链困住，战斗机连发数枚导弹，哥斯拉还没有进化
到吃导弹的水平，大吼一声，用最后一点力气把出租车压成了香河肉饼。他已经筋疲力尽，小眼神一直在斜视大锤。大锤和小美没羞没臊的走到了一起，但是哥斯拉却闭上了双眼，这一闭就是一辈子。这部电影名叫《哥斯拉》，上映于1998年，讲述海底大怪兽来美国生孩子，想直接获得美国户口，结果却丢了性命的故事。喜欢的小伙伴，欢迎留下你的爱心评论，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哦。